张无忌，你可千万别跳啊！那是我的机缘，不是你的。张公子，跳下去吧，摔个粉身碎骨，总好过落在我们手上。上，把他逼下去！黑风崖1000米高，张口闭口就把人往绝路上逼。系统，还有多久？1分钟。1分钟？你们，结果，住手！哪里来的野小子，敢管我们的事儿？这崖是我先看上的，你们要跳也得排队。我操！这人疯了！大纪元，我来了！刚才那是……穿越者，你的系统已到账，恭喜获得无敌追踪系统。系统，我等了16年，金手指终于来了！当前追踪系统等级1级，宿主可以追踪10米范围内任何东西。有次数限制吗？没有使用次数。系统会随着宿主触发隐藏任务、隐藏成就升级，偶尔还会对宿主进行奖励，所以宿主请努力吧。10米范围倒是挺牛。可这石头村穷的叮当响，我追踪个屁！村长家婆娘倒像有件值钱首饰，可我总不能追踪出来再去偷吧？那不得当场被打死？我爹娘都是给地主种地的佃户，家里不富，可日子还算和气。先追踪一下家里的钱。3米之外的柜子里有120文钱。哼，这个我知道，家里的明账。4米之外的床底下有40文钱。我操，还有40文！4米都到我爹妈那屋了，这不会是我爹藏的私房钱吧？还真有，老爹可以啊！算了，放回去，免得我娘先发现了，家里今晚得出人命。向前走5步，向地下挖10公分，有一枚生锈的铜钱，我倒要看看你到底准不准。真挖出来了，这不会就是我小时候丢的那枚压岁钱吧？我当年还心疼了好久。要不我去县城捡钱为生？呸！有系统的穿越者去捡钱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别人穿越修仙称霸，我穿越满地找铜板，这说出去都给前辈丢人。完成成就，第1次使用系统，获得奖励1次在10锋线范围内追踪任何东西的机会。整个10锋线范围，那得能捡多少？呸！捡什么钱？来都来仙侠世界了，当然得修仙。这机会不能乱用，天知道下次什么时候才有这么大的范围，一定得用在修仙上。这地方拳头大就是道理大，仙人就是最大的拳头。可仙人太少了，整个石川县也就县令可能摸到点修为，别的乡绅土财主再横，也就是能打点的凡人。以前我跟修仙八竿子打不着，现在不一样了。既然外挂到了，我就不可能再一辈子窝在石头村种地，我得往上爬。爹娘养我这么多年，也该轮到我带他们翻身了。佃户是不可能当佃户的，真要没办法，我出去捡钱都比种地有图录。系统，搜寻个仙人出来，给我看看。10米范围内不存在此种生物。那搜寻个美女给我看看。10米范围内不存在此种生物。行，你是真诚实。那追踪个价值不菲的东西行不行？向前6米，转弯3米，低头便能看到价值不菲的东西。还真有。我家一共就那点家底，除了墙灰和土，哪儿还有值钱玩意儿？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什么宝贝。金手大礼包已发放，是否打开？是。
获得洗髓法古单词1，储物戒指1。猪圈，老黑在睡觉，地上除了一坨屎，连根草都没有。系统，你耍我？一坨屎也叫价值不菲吗？微微变异的猪生病后拉出来的变异屎，吃了能增寿3个月。还能这样？可屎我是绝不可能吃的，我才16，还不缺这3个月，我总不能捧着它去卖吧？兄弟，我给你看个宝贝，这是一坨变异屎，你吃了能多活3个月。我要真敢这么说，别人就真敢把我打死。行吧，这坨外表丑陋、内在高贵的宝物，注定只能被埋没了。这世上估计还有不少这种东西，明明是宝贝，偏偏长得像垃圾。你哪怕是棵草，我咬咬牙也吞了。可你是坨屎，那我真爱莫能助。哎，你走慢点啊！这一折腾，天都快黑了。系统，给我找到方圆10米之内最帅的人。宿主照镜子便能看到。好，系统，至少眼光没问题。坏了，我光顾着玩系统，今天忘给爹娘做饭了。淘米，现在做还来得及吧？小陈，爹回来了。你在家折腾什么呢？爹，娘，今天我忘做饭了。没事，今天就到婶婶家去吃吧。饭就先不吃了。上游堤坝出了问题，咱们村的田全遭了水，今年收成怕是没了。收成没了，田租可不会没呀！这年节头交不上田租，轻了是挨打赶出田庄，重了就是卖儿卖女流放千里。我就二妞这么一个女儿，她要是真被人拖走，我也不活了。小陈，要不你娶了二丫吧？二丫才14啊！这地方14成婚是常事，可我一个受过社会有教育的人，怎么接受得了？再说了，我跟他从小就没什么共同语言，没有男女之情，娶什么娶？陈哥儿，这小丫头这表情，不会真暗恋我吧？也是，我这气质在石头村确实有点过于出众了。系统，方圆10米有谁爱自己？有3个目标，3个。那肯定是我爹我娘，再加一个，果然是二丫。唉，太出众果然是一种错误。我得想想怎么拒绝这段不该有的缘分。2个目标在你正前方，另一个目标向前走2米，然后向左转5米。不对啊，正前方是我爹我娘，可另一个位置不是二丫，我倒要看看是谁。又是猪圈。别告诉我，老黑，是你？我为了他这么多年，他居然真喂出感情了。老黑，不枉我喂你这么多年，你还真有点通人性了。难怪你连屎都拉得那么不凡。行吧，家里养了快10年的猪，对我有感情也正常。可二丫既然不喜欢我，我爹为什么突然提这事儿？我家交不出田租，好歹还能拿一头猪抵告。可你家，我一个寡妇，家里还能拿出什么？石头村这地主又不是什么善人，我要是交不上租，二丫10有8九会被带走。他要是真被带走，我可怎么办啊？二丫他爹当年对我家有恩，爹娘这么选也不算错。可那是以前，现在我有系统，早晚要修仙的人，还需要靠委屈自己成亲来解这破局，那也太掉主角架了。爹娘，是不是田租出了问题？我记得离交租还有3天吧？3天，我去筹田租，一定能筹到。田租要1000多文，娘，你还记得县城和丰大药房那个账房吗？记得。他说我算术有天赋，想收我当学徒，我去找找他，说不定能先预积点工钱。可是……别可是了，我都16了，总不能天天在家混吃等死。还有，老黑是头好猪，别卖了。小陈，这事不是闹着玩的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石头村到县城就10里路，天黑前赶到正好。1000多文而已，我有系统。
还真未必办不到。小陈，要不明天去吧，晚上不安全。是啊，夜里路黑，你别逞强。没事儿，白天不好办事，晚上才方便捡漏。我这一穷二白的样子，谁会闲着没事儿来打劫我？10里路对我来说不算什么，1个多时辰后我就进了石川县城。这县城不大，连城墙都没有。到了晚上，除了勾栏瓦上还亮着灯，别处几乎黑成一片。系统，这附近有没有什么有价值的东西？10米范围内没有。再找。前方5米拐角有一块遗失的玉佩。好，开张了。还有没有？前方3米的路缝中有一枚铜钱。铜钱也是钱。还有没有？前方2米墙边草丛里有遗失的碎银子。碎银子，这才像样。继续。前方5米有掉落的珠钗。拿下。还有，前方草丛中有一棵变异了的草。草也行，万一哪天就派上用了。这一晚上，我几乎把称林多的地方跑了个遍。这些乱七八糟的玩意儿加起来，怕是值100两都不止。光碎银子就有20多两，1两等于1000文，这都够交多少户人家的田租了。县城果然有钱，随便掉点东西都够村里人折腾半天。不过这种好事多半是一锤子买卖。这些东西估计是石川县很多年里一点点丢下来的，不可能天天都让我这么捡。现在最要紧的是先回村。说实话，身上揣着这么多值钱玩意儿，我还真有点怕被抢。可事实证明，我还是想多了。路上碰见不少人，连多看我一眼的都没几个。我这身破衣烂衫和有钱人根本不沾边。这么一想，我又想起了那坨被埋没的宝石。呸！什么乱七八糟的！我跟屎没有半毛钱关系。回到家时，爹娘却不在。按理说这个时辰该下地，可今年田都淹了，他们还出去做什么？先藏东西。玉佩、珠钗这些太显眼，先收起来。现钱单独装进荷包，回头直接给爹娘看。二丫，李婶在不在家？我爹娘呢？陈哥，他们都被喊去村长家议事了。知道了，那就先回去等着。老黑，吃饭了。这猪最近是越来越通人性了。可惜你是头猪，不能跟我去修仙。总不能以后我跟人斗法，人家骑龙，我骑头猪吧？那也太没牌面了。你还不服气？怎么来了这么多人？让一让。小陈在家吧？爹娘回来了，可脸色都不对。后面那个穿锦衣的年轻人我认识，王家的大公子王峰。不是还有3天才交租吗？怎么今天就来了？大晋下面36州，每州12城，石城县不过是冀州飞云城下面一个小县。可就算只是一个县里的3大家族，对我们这些佃户来说，也已经是惹不起的天。这种人家弄死几个泥腿子，顶多赔点钱。王少爷，3天以后我们一定按时缴纳田租，您何必亲自过来？哼，你们这些泥腿子拿什么交租？无非卖这卖那，反正都要卖。我先挑挑有没有我看得上的，也没什么吧？没什么。这谁家的鸡？拿回去给我娘炖汤。是公子，那是我家的鸡。王少，这鸡作价几何？算利息，几只破鸡能值几个钱？怎么，你有意见？老东西想挨棍子是不是？没意见，没意见。村长这把老骨头哪敢有意见？可这王峰不像是单纯来收利息，更像是在找什么东西。找美女？这破村子哪来的美女？李婶和我爹娘真是想太多了。就二丫那模样，你去那家。爹！你们干什么？小多才9岁，看，9岁，这人不是来挑东西，是来挑人。呸！
我们家公子看上他，那是他的福气。你们简直不是人！变态！不行，王少，这万万不可！老东西，你找死是吧？你动村长一下试试，大不了不活了。把孩子放下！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想造反吗？是不是不想种地了，想去当流民？流民也比看着孩子被你们抢走强。今天谁敢碰小朵？我跟上百号村民全围上来了，这帮狗腿子平时凶，可真碰上一群不要命的泥腿子，也得怂。王少，你回去问问你爹，难道真一点不念当初龙行山的旧情吗？你说什么？龙行山？我爹和王家还有旧账。龙行山，这泥腿子居然真知道点东西。今天要真闹大了，这群平民不怕死，我可不能再在这儿。哼，今天就算了，3天之后自会有人来收田租。若是你们交不上，就别怪我无情。这事儿走到哪儿都是我王家占理。我们走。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哼，3天后看你们还嘴不嘴硬。他走是走了，可临走前看小朵那一眼，贪得让人作呕。王家这帮东西比我想的还脏。都散了吧，都回去想办法筹田租，能卖的都得卖了。3天，这事儿怕是没那么容易过去。就你跑得快，下次别乱跑，知道吗？这天底下坏人那么多，那王峰连9岁的小胡子都惦记，我儿子又长得这么招眼，真要出了事怎么办？回来就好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不过我也筹到钱了啊！什么？你筹到钱了？钱的事先不急着说，眼下我更想知道龙行山到底是什么旧案。老爹，你今天跟王峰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和王家还有旧情不成？20年前，我和王峰的爹一起去参了军。你们还是战友？这事你以前怎么从未提过？哼，什么战友？不过是王老爷怕儿子死，逼着我们几个佃户之子一起参军，给王虎当挡箭牌。龙行山那一战惨得很，其他几个佃户之子为了护着他，全都死了。可王虎呢？他躲在后头当了缩头乌龟。打完仗，他还冒领了我的军功，拿了赏赐，成了今天的王家老爷。什么？还有这种事？冒金军功，这放哪儿都是大罪。王虎怎么敢？当年我们的爹娘都捏在王老爷手里，不然你以为我们几个为什么在战场上拼了命也要护着王虎？我要是敢声张，别说我自己活不了，你爷爷奶奶都得先没命。爷爷奶奶，那2个老人我当然记得，他们是在我2、3岁的时候没的。后来你爷爷奶奶去了，王家也成了县里有数的大家族。我一个佃户，人微言轻，还得养你们娘儿俩，那些军功我也就彻底咽进肚子里了，只想一家人安安稳稳过日子。今天要不是王峰太过分，我根本不会提。你知道吗？小朵他爹的亲哥，就是当年为了护王虎死掉的人之一。冒军功，踩着别人尸骨发家，如今还要祸害那些战死之人的亲人，这王家真不是东西。老爹，这口气，早晚有一天我替你出。别胡说，王家不是我们惹得起的。现在惹不起，不代表以后也惹不起。一群泥腿子竟然敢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我下不来台，还有那个小丫头，明明都快到手了。爹，今天我在石头村被欺负了。对了，那边还有个村民提什么龙行山的旧情，咋回事啊？你死！你鬼叫什么？爹，你竟然打我！这个蠢货，什么都敢在院子里嚷，打的就是你这个逆子！我又怎么了？爹，别打哥了，什么事让你这么大动肝火？还是素琴懂事，我这女儿可不是王峰这种废物能比的，练武天赋好，还可能有仙缘，没什么大事。就是这小子提了一些不该提的过往。什么不该提的事？你自己都跟我吹过好几次龙行山的战功了。你给我闭嘴！爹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说清楚。就是，我挨了一巴掌，
总得让我知道为什么吧？这事儿本来该烂在肚子里，偏偏被石头村的泥腿子翻了出来。都跟我进来。神神秘秘的。哥，少说两句。当年龙形山一战，我是跟着一起去的，那几个佃户之子也在，他们替我冲杀，替我挡刀，最后死了。所以，那战功其实不是你的。什么叫不是我的？要不是我带他们去参军，他们这辈子有机会立功吗？一群泥腿子而已，他们的功不就是我的功？再说了，我身份尊贵，他们护着我本来就是应该的。蠢！爹，你这事做的不对。怎么连你也这么说？这世上本就有尊卑，几个平民死了便死了。我说的不对，不是你茂阳君至公，我说的是你为什么没彻底解决。苏秦，你这事儿一旦传出去，我王家声誉就毁了。我若声名有污，还怎么踏入仙门？几个贱民的死活，难道比得上我王家声誉，比得上我的前途？爹，你老糊涂了。我这妹妹比我还狠。对，苏秦说的对，既然旧账翻出来了，那就把嘴全都堵死。这种泥腿子之家，也配请我魏老三出手？什么叫专业？这就叫专业。进去，一刀一个，干净利落，然后走人。哎，老哥，你干啥？我家窗户是坏的，我随便糊了一下，不能推的。刀！我操！杀手！爹娘，外面来了个杀手！杀手！什么？小陈，退后！算你们倒霉！你是什么人？原来还会点功夫，难怪值30两。退伍太久，身手慌了。小陈，你和你娘快走，去喊村长。系统，附近有什么东西能灭了这家伙？有门！爹，你顶住！小陈，你去哪儿？去搬救兵。向前5米，左转4米。啊，猪圈！系统，你别告诉我，能灭杀手的东西是我家老黑。老黑，你这猪给我的惊喜也太多了。你拉过能增寿的屎，现在不会还要兼职当种猪吧？这架势还真像头要出笼的猛虎，竟然派杀手来灭我全家。很好，这是你们逼我的。原本那次全线追踪机会，我还想留着找仙师，现在不等了，今晚就用，先活下来再说。老黑，我们走。孩子他爹！别过来！老主人被揍了，这还得了？没想到你这泥腿子还能在我手下撑几10招，不过也就到此为止了。老黑，去灭了他，回头我给你做红烧肉。等等，给猪做红烧肉？不对，什么东西？猪？我操！这是老黑。别人是人仗狗势，我这是人仗猪势。老黑，先别动，这杀手不会还没死吧？我魏老三，石川县小阎王，本该刺王杀驾，名垂青史，结果今天死在一头猪手里，受戒之耻啊！还真断气了。微微变异的猪，这么猛的吗？牛，真牛，不对，真猪。这气势，怎么跟大侠收工似的？小陈，孩子他爹！人呢？杀手呢？在这儿，已经躺了，死了，被老黑撞死的，被猪撞死的。以后谁还敢说石头村的猪不行？要不，现在去报官吧，毕竟死了人。要是官府来了，
会不会反倒把我们一家抓走？杀手背后的人，8成就是王家。不急着报官，先拖一段时间。小陈，你的意思是，除了王家，我想不出谁会花30两请杀手来杀我们一家。那杀手自己都说了，我们一家都不值30两。白天我爹只提了一句龙兴山旧情，晚上杀手就上门。这王家比我想的还毒。对，不能现在报官，这能请得动杀手的，肯定是高门大户。官府要是先把尸体扣了，再反咬我们，那就说不清了。先把尸体抬去祠堂，明天查清这人的身份，再做打算。好，俺也去打马首。麻烦大家了。今晚这事才只是开始。王家若真铁了心要弄死我们，今夜躲过，明天呢？孩子他爹，要不我们连夜逃吧，哪怕去当流民，也比在这儿等死强。今晚收拾东西，明天一早就走。好端端一个家，竟被逼到这一步。老黑，我估计我爹娘在商量逃命呢。可我们要是带着你这么一头大肥猪跑，也太显眼了。你见过哪家逃亡还拖家带口带家畜的吗？这眼神还真有点舍不得。你这猪不得了，我看你以后真要成精。放心，我刚刚逗你呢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不会跑的。要跑也是王家跑。系统，动用那次石川县范围内的追踪机会，别的不要，只要能让我迅速变强的东西。收到，现在开始追踪。来了。距离你100米处的村口石碑下，有一颗变异蘑菇，吃了后能增长力气。继续。距离你320米的农田里，有一颗红色水草，吃了后能提升反应速度。还真有用。12点40分，3000米外的小溪流中有一条锦鲤路过，煮了吃，能够提升你的修仙资质。提升修仙资质。凌晨1点52分，在石川县自在楼旁救下一个女子，她爹会教给你武功。还有送武功的。凌晨3点，去石川县北的黑风崖，用头朝下的姿势跳崖，将会有大机缘。不过，请务必准时。等等，一夜之间这么多变强的路子，这世界的机缘是不是过于不值钱了？不对，乱归乱，重点只有一个。凌晨3点，头朝下跳，黑风崖，大机缘。连提升修仙资质的锦鲤都不算大机缘，那这黑风崖底下得是什么级别的宝贝？现在大概子时，离3点还有3个时辰。黑风崖30多里，得立刻出发。要是跑得够快，说不定还能顺路把那条锦鲤煮了。老黑，等我回来。王家侠想逼死我，那我今晚就去把活路抢回来。小陈，你又去哪儿？你给我回来，咱们有事商量。等不得了，这一夜可能就是翻盘的命。除点草，顺便抓个鱼。小陈，你等等。外面黑，你别乱跑。爹娘，一切等我回来再说。要是天亮我还没回来，你们先跑吧，我可能修仙去了。村口石碑下有一个，田里还有一个，拿完我就走。黑风崖那份大机缘才是真正的西瓜，别贪，贪了容易把命搭进去。系统，这蘑菇真能拿，这颜色一看就像吃了当场升天的。
可收取。行，信你一次。绿蘑菇到手，红水草也到手，其他机缘先不管了。3000米外那条河，跑！这回最大的机缘是去黑风崖跳崖，30里路，时间卡得死死的。要不是顺路，这锦鲤我都懒得捞。20多分钟，终于到了。按系统说的，离锦鲤出现还有7、8分钟，先歇一口。系统，你能报个准点吗？我又没表，鬼知道你用的是哪里的时辰。12点35分，还行，赶得上。问题是这也太黑了，别说一条锦鲤，就算来10条我也未必看不见。要不直接放弃，去黑风崖，那边可还有20多里，万一错过时辰，跳下去就真成跳楼了。算了，先下水，实在找不到我也能快点过河。现在几点？12点37分。行，那我慢点挪。快到12点40了，上游是再没动静，我就立刻走人。我去，这哪是什么普通锦鲤？这玩意儿在黑夜里跟盏灯似的，瞎子都能看出来它不一般。是我蠢了，宝物要是跟普通鱼一个样，还叫宝物吗？来来来，往这边游，只要它到我面前，我一把就能给它捞住。哎，还给我来个鲤鱼打挺，还能这样？自投罗网我听过，自投黑光我还是头一回见，还长龙须。小东西，你这脉象有点邪门啊！鲤鱼跃龙门难道是真的？可惜了，小锦鲤，我就是你的龙门，你这辈子怕是越不过去了。为了防止你以后化龙为祸，我今天只能替天行道。行了，安慰完自己了，装起来，赶路要紧。过河，冲黑风崖！10多里了，这身体平时练归练，可也经不住这么造。裤子还湿了，跑起跟腿上挂了块石头似的。系统，附近有没有什么东西能让我跑起来不觉得累？没有。哼，也对，我现在就10米搜索范围，真有才奇怪。系统，附近有没有能让我跑起来不觉得累的东西？没有。再问。没有。继续问，我就不信一路都没有。左转7米的草丛中有能让宿主跑起来不觉得累的东西。终于有了，只要不是屎，今天就算是草根树皮我都吃。10多里里跑下来，我真扛不住了。让我看看，到底是什么宝贝？我的娘！系统，你是想让我吃狼，还是让狼吃我啊？任务生成中。大哥，你继续睡啊，我就是路过。等等，我这速度怎么比刚才还快？系统，你这答案也太精准了。宿主正在持续高速奔跑。我谢谢你，后面那畜生是真记仇啊！我不就掀了下草吗？至于追我一路吗？1个时辰不到，明显没了半条。总算黑风崖到了。系统，以后别给我开这种玩笑，我幼小的心灵承受不起。本系统追踪十分精准，宿主用好措辞，就不会面临这种尴尬主君。你行，这锅还真甩不出去。不过好歹赶上了，居然还提前了近半个时辰。黑风峡这么高，夜里风又这么邪，真要跳，万一系统坑我，这一下下去，我连后悔的机会都没有。算了，不管怎么样，先吃饱。真要死，也得做个饱死鬼。唉，邻里收拾了，绿蘑菇洗了，红水草也洗了，毒蘑菇、水草、锦鲤、石头汤，听着就不像给活人喝的。但系统说都有益，那就喝。反正我连牙都准备跳了，还怕这一锅？热流一下子冲进4肢百骸，刚刚还跟灌了铅似的腿，瞬间轻了。虽然味道不咋地，但真是好东西。再来一口，再来。黑风越来越大，我倒越喝越上头。这一锅下去，刚才被狼追出来的魂儿都快补回来了。等等，拦住他！怎么回事？先灭火，最后一口喝完，最后一喝完，别把人招过来。这大半夜的，黑风崖还有别人？8个人，7个夜行衣围着一个白衣青年打。这7个比昨晚被老黑拱死的杀手还强，那白衣的更强，可1打7也快撑不住了。张公子，你何必再负隅顽抗？真要坠了崖，死相可比我们兄弟杀了你难看多了。到时候你爹娘都认不出你，岂不是更伤心？张公子，石川县3大家族里张家那个张？
不然谁家年轻人能有这身手？你一腿子活得难，原来大家族公子也不轻松。不过关我屁事，我这点本事冲出去就是送菜。你们最好快点打完，别耽误我跳崖。系统，还有几分钟到我跳崖的点？3分钟。3分钟？不会吧？这机缘原本是这位张公子的，不然怎么偏偏这个时辰他也出现在悬崖边？张公子，你可千万别跳啊！那是我的机缘，不是你的。机缘这种东西讲究一个缘字，我既然提前知道了，那就是和我有缘。你们再逼我，我就把东西扔下去，到时候你们1分钱都拿不到。先别逼太狠，把他往后压，别真让他跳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稳住，别跳，千万别跳。各位兄弟不必担心，就算他摔成了碎肉，我们随便拿他身上一样东西也能交差。上，把他逼下去！这帮狗东西是真不是人！黑风崖1000米高，张口闭口就把人往绝路上逼。系统，还有多久？1分钟。1分钟？如果我什么都不做，这姓张的10有8九会在那个点跳下去，而且还是头朝下。这也太离谱了！机缘出现的点儿，张公子也偏偏在悬崖边，这不是给他准备的，还能给谁准备的？莫非你叫张无忌？果然啊，老天爷偏爱的主角到哪儿都有。没时间再拖了，把他逼下悬崖！你们，他脚都踩到崖边了，石头掉下去连回声都没有，这地方跳下去不是闹着玩的，不能再等了。各位且慢！谁？这儿怎么还有人？阁下是何人？在下武当张翠山。先把场子唬住，名字越像高人越好。张翠山听过吗？没听过，但他姓张，又半夜出现在这儿，8成是张家的人。这人声音年轻，胆子却大得离谱，难道真是高手？今天我来这里，是为了告诉你们一个道理：步子稳一点，别露怯，他们越摸不清我底细，越敢动。哼，这世间拳头大就是道理。除此之外，世间还有一个道理，那就是做事都要分个先来后到。你等可明白？先来后到，他到底在说什么？这人想干什么？就是现在！结果，哼，拦住他！他冲过来了，先挡住！今日张某在此自杀，诸位告辞。什么？我操！他真跳！成了，剩下的就交给命了！我操！这人疯了！娘的，刚才装的有多潇洒，现在掉的就有多狼狈！我耳边除了风声，就是上面那群人的卧槽声。我现在终于知道什么叫把命交给天了。整个人像天地间的一只蜉蝣，被风随便一卷就没了。勾住了，脚碰到藤萝了，速度降下来了。等等，断了，又断了！我靠，还来！又是一阵横风，把我整个人吹偏了。挂住了，果然没死，全身都跟散了架似的。但只要没摔成肉泥，那就是赢。等等，旁边怎么亮了？这悬崖缝里在发光，一朵花骨朵正在结果，里面那枚果子越长越亮，跟黑夜里点了一盏灯似的。这就是那机缘吧？会发光的果子，前世今生我都没听过。这要不是天才地宝，我把锅吃了。系统，方圆10米内最珍贵的东西在哪里？在宿主身上，正是本系统属于无价之宝。这时候你还装？那第二珍贵的东西呢？在面前1米的悬崖缝隙中，先天空灵之果，此果3000年结一次，结果完成后只持续2分钟，随后便会消散于天地之间。凡人吞食，可蜕变为最适合修仙的先天灵体，踏入先天炼气境。此等至宝往往不可遇，不可求，唯有大机缘之人方可获得。先天灵体，炼气境，这哪是机缘？这分明是一步登天。
如果我不是头朝下跳崖，根本够不到藤萝。时间要是差一点也撞不上刚才那根风。没有那阵风，我就不可能挂在这里。一天12个时辰，偏偏就那么几秒有活路，偏偏那几秒又撞上3000年一次只开2分钟的果子成熟，这种概率几乎等于没有。看来以后这世上的机缘注定都得姓陈了。唉，从此以后这些机缘就都是我的了。成了，光开始收了，果子成熟了，不等你消散了，先到我肚子里再说。抓过来，吞下去，10秒都不用，谁也别想跟我抢。一股空实感瞬间铺满全身，刚才跳崖带来的疼痛和难受，一下子就被冲得干干净净，舒服。我的身体在变，骨头在变，血肉在变，整个人都像被重新洗了一遍，连山峰都不一样了。这淡蓝色的就是灵气，以前看不见，现在却清清楚楚。天地像突然换了个样子，我终于摸到修仙的门槛了。进来！真进来了！这些灵气像百川归海一样往我身体里钻，体内像有什么闸门被打开了，灵气一涌进4肢百骸，整个人都在变强，越来越强。2个时辰，这一贯竟然足足持续了2个时辰。天亮了，这市里千米悬崖下那些细小岩石，我竟然都看得清清楚楚。现在这双眼，怕是比鹰都差不了多少。身体里像藏着一头猛兽，别说爬这悬崖，就是再来一遍昨晚那10几里狂奔，我都能当散步。练武只是把技巧磨到极致，终究还在人这个壳子里打转。可修仙不一样，修仙是把整个人都换了一层命，难怪凡人和修士根本不是一回事。真上来了！后背一震，人就直接从藤蔓上弹起，手脚一搭便扣住崖壁，这种感觉太爽了。昨晚我站在这儿，满脑子都是会不会摔死，现在再看这黑风崖，只觉得高是高，可也不过如此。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，古人诚不欺我。宿主完成成就，第一次通过系统找到重大机缘，追踪半径从10米提升到15米。15米？这系统还真能升级，看来以后捡宝的效率要更离谱了。系统，我问你，方圆15米内，谁的修为最高深？是宿主，当前修为炼气1层。好，很好。石川县一直以来，也就县令算有点修为，现在好了，我成第2个了。昨晚那帮人打得你死我活，现在想想，跟小孩子过家家也没多大区别。那张公子估计跑了，地上没血，我挂在山腰时也没听到有人摔下来。再说了，能撞上这种机缘的人，哪有那么容易死？他有没有活着，不关我的事。我的锅和小铲子可比他重要，昨晚的家当可不能丢。锅还是那口锅，小铲子还是那把小铲子，可我已经不是昨晚那个凡人了。昨晚被狼追了2个多时辰才赶到黑风崖，今天回村只用了半个时辰，还脸不红气不喘。村口有马，这么快就来人了，还真是耐不住性子。看来王家昨晚派人杀我不成，今天就要换法子了。家门口这么多人，连捕快都来了，哼，阵仗不小。猪拱死的，简直胡说八道！我当捕快这么多年，还从没听说过哪家的猪能把人拱死。这口气不是来查案的，是来找茬的。果然，王二也在。昨晚那杀手十有八九就是王家派的。我看啊，是有旅人路过这里，
想借宿一晚，结果这一家人起了歹心，把人给杀了。旅人？穿夜行衣的旅人？老东西编瞎话都编得这么牢操。王管家，一般村里有旅人路过，都是借宿在我家里的。我家房子大一点。不错，陈山家在村子中间，有旅人怎么也不可能跑到他家去啊。这尸体一看着穿着就不是好人，他是死有余辜。你们一群渔民懂个屁！出门在外不打扮的凶恶一点，遇到歹人怎么办？这也能算道理？夜行衣也算防身，这不是胡扯吗？村长，村长，这死者的身份我查到了，名叫魏老三，是县城恶霸头子的手下，平时专干杀人的买卖。王管家，这就是你说的旅人？原来王家连这种人都认得清清楚楚啊！专干杀人的买卖，能被人杀了？还是说你们这群泥腿子里藏着高手？真是笑话！总算说了句能接得上的话，不然我都不知道怎么往下演。陈山，我看你像个本分人，要不这样，你们一家跟我去县衙一趟。若这死者真是个坏人，县衙自然会对你们一家论功行赏，怎么样？我儿子昨晚离家至今未归，他没回来，我哪儿都不会去。老爹这句话是真把命都压在我身上了。你家那小崽子竟然跑了，真是放肆！跑了一个，不行，王老爷要的是斩尽杀绝，一个都不能漏。我看就是他杀了这人，然后畏罪潜逃。若不是如此，他大半夜跑出去干什么？这话倒还有点道理。人不在，的确说不清。你胡说！我儿子本性纯良，娘在鸡都不肯杀一只，怎么会杀人？我家小陈从小最懂事，谁都能冤他，唯独我这个当娘的不能让人泼这盆脏水。哼，本性纯良，哼，鬼知道他心里想的是什么。如果他没杀人，他大半夜的干嘛要跑？周捕太，如今那小崽子杀人潜逃，我建议立刻通缉。至于这两个人，包庇犯人，纵容犯人逃跑，应该立刻抓捕，关入大牢。这家伙越说越来劲，差点把自己说成青天大老爷了。怎么，我这才跑出去没多久，就被定义成杀人犯了？王管家，这罪名我可承受不起。小陈回来了，他什么时候站那儿的？刚刚怎么谁都没看见？这孩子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今天这气质怎么像换了个人？你说好的昨晚走了至今未归呢？这小兔崽子是故意耍我！小陈，你不该回来的。好了，既然一家三口都在，那就跟我去县衙一趟吧。好，我们跟你们去县衙一趟。二丫，到了时间你帮我喂下老黑，别把他饿瘦了。陈哥放心，先把家里安排明白，省得待会儿动起手来还惦记那头猪。这孩子嘴上越轻松，我心里越没底。但愿只是虚惊一场，可王二那眼神分明是想吃人。笑吧，等出了村口，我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。王管家，怎么说？王老爷说了，他们一家必须安排。这价格可得提一提。之前你和我说的可是来这里收尸啊。没问题，不过必须在路上就解决了他们。带去县衙，万一他们胡说八道，传出去对王家脸面不好，省得夜长梦多。在路上价格就更高了，毕竟名不正言不顺。没问题，我们王家不差钱，痛快。那我待会儿带着他们进5里之外的石头林。石头林，行，地方都替我挑好了，倒是省事。再让你们一家多活着一会儿。小陈，我感觉他们刚刚没说什么好事。如果真出了什么意外，我拖住他们，你带你娘抢一匹马逃跑，千万别回头，明白吗？
老爹这是已经把命豁出去了。爹，放心吧，说不定他们都是好人呢。这孩子哪里都好，就是太善良。既然他们想半路动手，那我就先陪他们玩玩。系统，给我追踪些倒霉事儿。昨晚让我遇到野狼那种。向斜前方20度行走8米，会踩到一处隐蔽的泥泞。好家伙，哼，开门红！我跨过去，你跟过来，可别让我失望。这小兔崽子四处乱窜，肯定想找机会跑。倒了血霉了，看什么看？啊，疼死我了！别看了，别看了，太恶心了。王管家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要不别急着去县衙了，还是回村子里包扎一下吧。这点伤对我来说算什么？要不是为了你们这些家伙，我至于出门不看黄历吗？太难受了，这石头怎么偏偏就硌我脚底？王管家，你这怎么能算倒霉呢？还好伤的是脚，要是栽个跟头，磕到了头啊什么的，说不定您老人家就英年早逝了。您说是不是？您这是走了大运啊！这话好像也有点道理。对，至少命还在。刚刚要不是我那一下后空翻真磕头的话，若是那石头扎的是脑袋，怕了，这才刚开始。之后的路我一定看死了，绝不能再出事。王管家，前面树林前有条河，你到了那里清洗清洗，正好借这个由头把他们带进石头林。多谢周捕快关心。牛屎进了伤口，简直要命。先洗干净，不然脚真废了。急什么？前面还有大礼。看他走法，跟踩刀尖似的。这么倒霉还是头一回见。小陈，前面是石头林，里面马跑不快，你找机会跑，逃了别报仇，好好活下去。那味儿隔老远都冲鼻子。都怪那小畜生害我扎脚。到石头林我非弄死他。你输定了。哼，笑吧，待会儿看谁先哭。今天天气倒不错，大难临头还装得像踏青。王管家，没事了，咱们就走吧。进了石头林，就该送这一家上路了。好，新队不立不乱踩，不东张西望，我就不信还能倒霉。系统，附近有什么热闹东西？前方左侧8米草丛中有捕兽夹1枚，前方树后有野狼粪便，一个比一个埋汰。王二现在学精了，这些小玩意儿用不上，得等个大的。左脚右脚都给我老实点儿，今天谁也别想再看我笑话。再往前，就真没回头路了。前方右侧13米有蜂巢1枚，触之必掉。来了，这才叫大的。正常走是碰不到，但我又不是来正常走的。爹娘，脚下看着点。知道了。石子有了，距离也刚好。王二，接礼吧。那是什么声音？马蜂，是马蜂！马蜂，快跑！钱算个屁！被这群东西盯上，不死也得毁容！上马，快上马！别管了，先跑！等等我，等等我！爹娘，我们也赶紧跑！捕快先乱，队形一散，王二就成活靶子了。你们跑什么？回来！不是吧？真冲这边来了！等等我！该死，我也想跑，可这脚根本使不上劲儿。好啊，你不是最能吗？别遮脸！滚开啊！怎么全冲我来了？我的娘！王管家让遮成筛子了！少看，快跑！被追上咱们也得完。
孩子他爹，要不我们趁机逃跑吧？现在没人管我们，再不走就没机会了。这好像真能跑掉，逃还是不逃？爹娘，没必要，这件事总要解决的，去县衙一趟没什么。这孩子说的轻巧，可听着就是让人心里发稳。还想遮我爹娘？滚！怪了，这些马蜂怎么绕开我们了？刚刚那群马蜂像是怕小陈。我的脸！救命！这么快救我！为什么就追着我不放？其实我最近总做梦，梦里有个仙人，那仙人让我晚上到一个特定的地方找他。前几天我还以为只是做梦，但昨晚我出去一看，结果真遇到仙人了。什么？小陈，你遇到仙人了？仙人？难怪他一夜之间像变了个人。我就知道，我儿子从小就不是普通孩子。不然我大半夜出去干嘛？遇到仙人之后，他教会了我不少本事。你们相信我，现在的我有实力保护好你们。这话半真半假吧，反正先把爹娘稳住再说。修仙的事早晚得告诉他们，石河县太小，我迟早得去更大的地方。可在那之前，得先把爹娘安顿好。走了，差不多散了。被我震过一回，这些小东西不敢再缠我们。都回来看看！怪了，那一家三口怎么一点事儿没有？他们竟然没趁乱逃，这和我想的不一样。你们一家怎么还在这儿？周捕头不是要带我们去县衙吗？我们又没犯法，为什么要跑？这小子胆子还真大。没跑就好，没跑就好。本想借马蜂乱局省点事，结果这家人倒稳得很。王管家呢？刚刚不还跟在后头吗？在后面呢。你们的金主现在应该挺精彩。那老东西真被蛰成那样了？我的天，这还是王管家吗？怎么肿成这样？救我！陈，一定是这小子克我！把王管家抬到马背上，赶紧带去县城救治。陈，我记住你了。这造型放鬼屋里，能吓哭一排小孩。王管家，你没事吧？千万别现在死，死了我找谁要钱？都给我打起精神，稳着点走，谁也别再出岔子了。头儿，放心，一趟路死了2个，再出点什么事儿，我都怀疑自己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这群捕快现在一个个缩头缩脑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才是逃犯。小陈，这一路总算消停了。是啊，只要能平安到县衙就好。小哥，到了县衙你实话实说就成，别紧张。周捕快放心，我这人最讲真话。魏老三身份已核实，确是行凶之人。陈山一家协助擒凶，为民除害，县衙自有嘉奖。对，他们一家都是良民，尤其这位小哥，胆识过人，品行端正。刚刚还想弄死我，现在夸我品行端正，报应这东西还真挺好用。县衙特赐锦旗一衫，以彰义举。锦旗？咱家这辈子还没见过这东西。多谢官府。从今天起，我一定多做好事，少沾人命，不然下一个倒霉到死的，没准就是我。小哥，一路辛苦了，慢走慢走。周捕快也是，往后多行善事。是，小人明白。孩儿他娘，咱们居然是带着锦旗回村。我到现在都像在做梦，王二那种人居然就这么死了。不是意外多，是他非要找死。去解决几个泥腿子，死成这样真是废物。爹，他怎么成这鬼样了？你自己看着死亡证明。王管家不慎踩中污泥，失足后翻，踩石跌倒，遭遇马蜂被蛰倒地。
坠马意外坠落中。欺人太甚！当我是傻子吗？说书的都不敢这么编。他们这是在敲打王家，因牛屎而出事，真会羞辱人。县衙这是怕咱们插手。爹，我明白了，赵张两家马上要交锋。倒也说得通。那陈家呢？明天我亲自带人去，他们没空管平民的死活。好，这事就交给你办。杀几个泥腿子何须遮掩？石河县戒严，各坊市闭门，闲杂人等不得外出。昨夜赵张两家于城中数度火拼，死伤多人，街巷浸染鲜血。往年收租也就王管家带几个人，今年这阵仗，这是来收租还是来屠村？村长，我家二小姐降临，还不出来迎接？老身恭迎二小姐。怎么来了这么多人？你看那些刀，比上回那几个狗腿子凶多了。这么多马，这么多人，要真出事，村里谁挡得住？都把头低下！惊扰了二小姐，你们担待得起吗？腰都快折了，他怎么还不出来？王管家出了意外，今年由本小姐亲自来收租。都给我听清了，希望你们别让我为难。以前王管家待你们宽厚，那是石川县太平。如今县里动乱，王家日子也不好过，所以今年田租加5成。加5成？今年遭了水灾，本来就颗粒无收，这不是逼我们去死吗？二小姐，我们替王家种地，田租多少，契约上写的明明白白，怎么能说加就加？规矩变了，类似的话我不想听第二遍。我们王家也不是非要把你们逼上绝路，交不起田租也行，签了这份卖身契，从今往后做我王家的家奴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。佃户也是自由民，一旦签了卖身契，子子孙孙就都是奴隶了。我们去种赵家、张家的田庄，我们石头村历来是自由民，凭什么当奴隶？我不想我孩子还没出生就先成了奴隶。赵家、张家，他们两家现在打得头破血流，谁有空管你们这些泥腿子？我告诉你们，这石川县正乱着呢，你们去别家路上要是出了什么意外，可没人替你们做主。二小姐，求您开开恩，村里有些娃子还没长大，老身不能让他们一出生就做奴隶呀。当我王家的奴隶，难道还委屈了他们？给你们一口饭吃就不错了，还挑3拣4，你不感恩戴德，还磨磨唧唧什么？你把刀鞘拿开！哟，出来个不怕死的，是不是只要多交5成田租，就不用签卖身契了？那是当然，交田租或者签卖身契，今天你们必须选一条。说的好听，好，那我替大家算一笔账。我石头村一共50户人家，每户按理该交1200文，一共6万文。如今你们加5成，那就是9万文，多出来的3万文，也就是30两银子，我替大家出了。捡来的钱不是钱，花着一点都不心疼。这些年石头村对我家多有照顾，我替大家出这点钱，也算应该。不过钱只是个引子，王家摆这么大阵仗，不可能拿了银子就走。今天正好借个机会，把威望立起来。等我以后去修仙，爹娘在村里也有人照顾。银子，真是30两。这孩子怎么一下拿出这么多钱？不愧是我儿子，就是这场面有点大了。小陈，从明天开始，你就是村长。村长爷爷，先别急着让位，我像是稀罕村长位置的人吗？二小姐，好一个陈家小子，倒是有点本事。你便是陈家的那个孽种？我出生清白，何来孽种一说？小子，活腻了是不是？坏了，这是冲小陈来的。二小姐，我们石头村既然缴得起田租，您这又是何故啊？何故？这陈家孽种偷了我王家财物，不然他一个泥腿子如何拿得出30两银子？今天我来这里的第2件事，就是处理这件事。二小姐，小陈的人品石头村有目共睹，他绝不可能偷窃，老身愿以性命担保。对，小陈不可能偷东西，张口就来，真当我们都是瞎子吗？哼，这是我王家和陈家的私缘。你们若助我拿下这小子，今年田租全免，免3年田租。二小姐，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，小妹莫做偷盗的事，
我们不能为了钱昧良心，不然以后还怎么抬头做人？不愧是一群平民，还讲良心，你们配吗？当年我爹在战场上救了你爹王虎，王虎冒领了我爹的军功，这才有了今日这份家业。你们王家从没对我陈家有过丝毫补偿，如今还想恩将仇报。我且问你，若不是我爹，你王家今日能富甲一方吗？若不是我爹，有你今日鲜衣怒马，家丁成群吗？如今你用剑指我，我问你，你配吗？胡说八道，一派胡言！那就看看，到底是谁先死。这王素琴真是个疯子！给我杀了那小子，谁挡杀谁，一切后果由我王家承担。是，早该这样了。不好，他们要骑马冲村！村长，你们退后吧。可是，没什么可是的。他们想杀我，还差得远。王家草菅人命，连小陈这么好的孩子都不放过，真不是东西。小陈，你别怕，钱叔不会看着你死。俺也去，大不了跟他拼了，不就是一条命吗？大家有心了。一群平民，真当我不敢吗？真是可笑！今天我就踏平这石头村，我看石安县内谁能奈何我王家！随我冲！别看，二丫，别看！都别动！什么？他怎么疯了？停下！快停下！我的腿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石碑前不会真有堵看不见的墙吧？不然他们怎么会摔成这样？你们要和我讲道理，那我就和你们讲道理。如今你们又要和我讲拳头，那我也只能不客气了。贱民，死！小陈，滚！飞出去了，这是一脚踹飞的。他是仙人，他是仙人！怎么会这样？我怎么会惹上仙人？他只是刚入仙路，修为不高，我们一拥而上，还有希望斩杀他。二小姐，那可是仙人啊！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！跑，快跑！一群废物！但今天若是谁能杀了这个孽种，我便下嫁于他，为他生儿育女，从此享尽我王家的荣华富贵。横竖都是死，拼了！杀！一起上！他就一个人，怕什么？那你就先死。一脚踢块石头就能把人杀了他，我可以饶你们一命。当然，如果你们能活戳，那他也随你们处置。至于王家的报复，你们不必担心，事后我必灭王家。你们可要想清楚了，是面对我这个仙人活下来的几率大，还是面对他这个凡俗女人呢？你们别听他的，他在骗你们。身为仙人，我没必要欺骗你们。他说的对，二小姐，对不住了。我们也想活。滚开！你们这群废物！王家的人打起来了，这也行？厉害！你好狠毒！你要和我讲道理，我就和你讲道理；你要和我讲拳头，我就跟你讲拳头。怎么狠毒的就是我了？
要跑！不能放虎归山，我居然会死在这里！晨晨，胸口被打穿了。我去王家一趟。小陈，注意安全。娘，放心。总算清静了。宿主完成成就，获得1次1米范围内追踪的机会。1米追踪，这倒是个好东西。系统，附近15米有没有什么价值不菲的东西？没有。难得骑马出门一趟，不把系统用到极致都对不起自己。等以后能御剑飞行了，我就天天去名山大川寻宝，当个剑仙，顺便发家致富。左侧14米地下有一座墓濒临塌陷，墓中有价值不菲的东西。墓，还真有意外发现。讲道理，我这种好少年本来不该碰人家墓，可他都快塌了，这总不能怪我吧？草长得这么好，谁能想到下面埋着个墓？先看看，踩了几步都没反应。那我再还真塌！好在我反应快，不然连我一块埋进去。这棺材烂的也太彻底了吧，白骨都快成骨头渣子了，还有这些机关零件，这墓怕是比石川县的历史都悠久。防盗机关倒是挺讲究，可惜岁月不讲究。棺材都烂成这样了，这木盒居然还完好，还挺香。先别上手，谁知道里面有没有什么阴人的机关？开，没机关，吓我一跳。2本预测，一个小玉瓶，丹药只剩残渣了，吃不了。白高兴一场。以物通灵诀，浴火术，这是修仙功法。骨头渣子的主人居然也是个修仙者，不过修为应该不高，不然也不至于烂成这样，多半和我一样练7期顶尖高手。顶尖高手听着还挺唬人，顶尖不顶尖先不说，有功法就是赚。先看浴火术，这法门好像也没多难。起，噗，真成了，手指着火了，居然一点都不疼，有意思。这才是修仙世界该有的乐趣，前世哪碰得到这种东西。先别玩了，道友，拿了你的东西，我也不能让你暴尸荒野。虽然你现在也没剩几根骨头了，给你埋回去，也算尽点心意。行了，走人。别跑，杀了他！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又有人被追杀，怎么又是张公子？这张公子到底怎么回事？哎，天天被人追杀，能不能好好过日子了？等等，我刚挖出来的这2本预测，该不会本来是他要碰上的机缘吧？这家伙到底什么命？老天爷私生子吗？前面的小兄弟快让开，后面这群人杀人不眨眼。行，我让，先退路边边看看再说。这群人穿着和王家那帮差不多，应该也是哪家的家丁。等等，那小子手里拿的是沉香木盒，吸鸡鸡。小子，你盒子里装的是什么东西？你们是赵家的人，知道我们是赵家的人，还不把东西留下，赶紧滚！我都让到路边了，还能被顺手打劫？你们追你们的人，非得顺手抢我东西？你们要追杀就追杀我，为难这位小兄弟做什么？好家伙，又回来了！这张公子还真是个傻白甜，不追他还不乐意。这声音不会错，当日跳崖引开杀手的就是他。恩人救过我一命，我绝不能连累他第2次。哈哈哈哈！传闻张家公子自幼聪明绝顶，没想到竟然是个傻叉。不跑就算了，还自己送回来，真是个傻狍子。这书读的再多，脑子也不好使啊！小兄弟，你先走，我替你拦住他们。行事还真有点大侠风范，可惜脑子不太跟得上。想走，痴心妄想！你们几个给我缠住张毅，
这小子和盒子都给我留下！打劫打到我头上来了，真是在茅坑里打灯笼。正好刚学的浴火术，拿你试试手。三人小心！余光，你还是先顾好你自己吧。着火了！不对，这火不对！人没了。这威力这么猛，我都感觉不到温度，一个大活人几秒就烧成灰了。仙人，他是仙人！快跑，快跑啊！现在知道怕了。下！我带哦！我的刀！就是现在！想杀我，那就把命留下！别杀我！别！行，倒也省得我再出手。他先救我于悬崖，再救我在此地，2次救命之恩，我张毅这辈子都还不清。在下张吉，多谢兄台2次救命之恩。张继，别人叫张无忌，你叫张继，连名字都像少了半截。还有这生兄台，你看着明明比我大。起来吧，我也是顺手而为，你不必挂心。反正拿了他机缘就救他一命，一报还一报，老天安排的明明白白。兄台虽是顺手施为，可对我张玉而言，却是恩同盖造，此恩我铭记在心。日后兄台但有吩咐，张玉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拿了人家机缘，人家还跪着谢我，我这多少有点不当人了。行了，先起来说话。这家伙长得倒是不错，就比我差一点。系统，方圆15米内谁运气最好？宿主面前的张毅，红云当头，紫气东来，堪称得天独厚，乃是千年难得一见的命运之子。我操！果然，我要是配上我这家追踪成小弟，以后还愁没机缘。一个负责走运，一个负责捡漏，简直绝配。贤弟，这一切都是你我的缘分。若不是缘分所致，我又怎么会救你2次呢？贤弟，陈兄，你我今日一见如故，真是相见恨晚。陈兄，有件事我本不该多问，可你我如今情同手足，我实在是不吐不快。但讲无妨。陈兄，你当日为何要跳崖自杀？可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？小弟虽不才，可若陈兄有难处，我愿赴汤蹈火为陈兄分忧。傻孩子，我那是跳崖抢你机缘呢。你与其替我分忧，不如反思一下自己为什么总被追杀。陈兄，你若不便说，我便不问。可你千万别把事儿都压在心里。像陈兄这样的人物，背后一定藏着常人难以承受的苦衷。贤弟，你可听过如鹰的故事？如鹰的故事？传闻如鹰想要真正学会飞翔。原来如此，一切都说得通了。难怪陈兄年纪轻轻便踏上仙路，原来靠的是这等破釜沉舟的大毅力。千米悬崖，说跳就跳，义无反顾。我与陈兄相比，简直差了108000里。陈兄，你当真是小弟楷模，请受小弟一拜。贤弟，你到底怎么得罪赵家了？他们怎么总追着你不放？前段时间，天云宗有位长老路过石河县，发现我有修仙之资，给了我一件信物，让我8月1日前去冀州。那天，天云宗会在冀州广收门徒，我凭那信物就能进宗。可这消息不知怎么就泄露了。赵家和我张家本就水火不容，他们知道我能去修仙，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我走？所以他们派人暗杀我。我爹知道后，当场和赵家开战。可我张家本就弱他们一筹，一战下来，已经有些撑不住了。我这才想着去附近村庄调集人手，谁知道刚出石河县，又遭了追杀。哪儿来那么多不知道为什么？这不明摆着你张家有内鬼吗？不过内鬼不内鬼先放一边，天云宗才是重点。修仙门派的消息，我可算碰上活的了。这天云宗很厉害吗？天云宗可是最强仙门。陈兄是哪家的？家里吞仙门，自学成才。陈兄一起去天云宗吧。
呵呵，也好，太好了。只是陈兄天赋卓绝，我却资质愚钝，日后恐怕连你的背影都看不到。这小子刚高兴完，怎么又自卑上了？放心吧，修仙最重要的是运气，你狗屎运不错，以后前途无量。陈兄所言极是，不过我现在得赶紧去召集援兵，不然我家里恐怕要出变故。等过几天，我一定请陈兄喝酒，和你彻夜长谈。多大点事儿，我刚好也要去县城办点事，顺路帮你把赵家解决了。至于那些村庄乡丁能有多少战力，让他们掺和进来，不过是白白送命。我和陈兄不过见了2面，他竟愿意为我做到这一步，知己难求，这才是真正的知己难求。陈兄，我家里还有个妹妹。哎，走吧，去县城，多大点事儿啊！我帮他可不是怕这小子出事，这货一脸鸿运当愁的样子，10有8九死不了。我就是想看看他到底能走多远。我怕的是他爹娘真出事了，到时候他一受刺激，跑去哪个犄角旮旯儿苦练神功，那谁带我去冀州？至于赵家，反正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既然撞上了，灭了便灭了，顺手再把赵王2家的家抄一抄。等我离开石川县时，怎么也得让我爹娘一辈子衣食无忧，不用再下地吃苦。石头村那帮人也别种田了，改练武。还有老黑那头猪，必须找个专人伺候，养得肥肥胖胖才行。这才叫蓝图，这才叫人生规划。陈兄，你笑什么？想到点高兴的事。这种时候还能如此从容，陈兄果然是见过大风大浪的人。陈兄，你来县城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可是要采买什么东西？到了地方你就知道了。到了地方，难道陈兄在县城还有什么故交？到了，城东大宅，石狮镇门，守门家丁1个，王家老巢，就是这儿。张毅，我问你，事后你准备怎么处置赵家？当然是灭赵家满门，不然我怎么安心去天云宗？这小子平时是憨了点儿，但斩草除根这种事儿倒是拎得清。说得好，斩草就该除根。那匹白马，那不是大小姐的马吗？来人，快来人！陈兄，他们怎么突然叫人？因为我骑的马不该出现在这儿。快把门口围住！什么人敢在王家门前放肆？20多个持刀家丁，不对，这阵仗不对。哟，这不是张家的公子吗？赵家管家在王家，完了，他们果然联手了，2家一起对付张家，我张家哪里扛得住？还好今天遇到了陈兄，不然我张家怕是真要完了。你小子是什么人？怎么骑着我女儿的马？可笑，真是可笑！这老东西竟然连我是谁都不知道。看来在他眼里，我陈家从头到尾都只是随手能碾死的蝼蚁。您老人家不认识我也正常，我叫陈晨，陈山是我爹，现在明白了吗？陈山的儿子，可是我女儿让你来上门求情的，这马也是你配骑的，还不快给我滚下来！自从学了控火术，我也算从拳拳到肉换成野鸭鸡了。比起抬脚踹人，这招可体面多了，拿来唬犯人正合适。去人呢？这灰烧成灰了。现在滚，我饶你们一命。至于王家的人，今天都得死。一指，只是一指就把人烧成了灰。陈兄到底强到了什么地步？这感觉真有点武侠里报个名号就把人下轿的意思了。可惜我出道太晚，到现在还没混出个响亮名号。系统，这群人里哪些该死？前方左侧5米，右侧6米，右侧8米，后方3米，左前方7米。果然，真正脏的那几个跑得比谁都快。快跑啊！做过什么恶，你们自己心里清楚。现在自尽，还能留个全尸。再跑，我就让你们连灰都不剩。我错了，仙人，我真的错了！别烧我，求你别烧我！这世界凡人怕仙人，已经怕到骨子里了。踢死人他们还敢拼命，烧成灰却直接吓破胆。仙人，我下辈子一定做个好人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！
连谁手上有人命，陈兄都一眼看得出来，这哪是武功，这简直就是仙家手段。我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，偏偏今天跟王家碰头。怪不得张掖认这少年做大哥，换成我，当场认祖宗都行啊！仙人，我只是路过，我和王家没有半文钱关系，我这就告辞。仙人饶命，我真和王家没关系啊！跪着。是。苏秦带去石头村的人，怕是已经全死了。就因为我一时起了恶念，竟把整个王家都拖进了死路。苏秦，你误我呀！他自尽了。好家伙，仙人在这世界的威慑力真是离谱。不过也正常，能把凡人吓成这样，说明这世上的仙人平日里恐怕也没少作威作福。满心只想着我张家的安危，这份情，我张骞此生难报。陈兄，这赵管家平日里没少出坏主意，早年还是马匪窝的狗头军师，要不我顺手解决了他？不急，不急，完了！这仙人果然是要插手张赵两家的事，赵家这回是真完了。老赵啊，张家谁是你们的内应？是张毅的表弟吴威。你们答应了他什么好处？等灭了张家，把张家小姐交给他，再给他张家1半的家产。怎么会这样？你骗我！表弟自小孤苦无依，是我爹收留了他，他怎么可能做这种事？还是太年轻，没挨过社会毒打，总觉得养条狗，狗就一定忠心。是不是真的？去你家试一试就知道了。少爷回来了，把赵管家给我看好了。走。陈兄先请。你先别说话。啊，你演技太差，脸上这血正好挡一挡表情。待会儿进去之后，就按我教你的说。你表弟是不是叛徒？你自己自然能看出来。是。表弟真会背叛张家吗？不会的，一定还有别的解释。快！表哥，你没事吧？怎么浑身都是血？年纪和我差不多，表情倒是演得很卖力，可惜太浮夸了。这就是无威。系统，这附近有没有对张家怀有恶意的人？你面前2米。够了，赵管家没撒谎，叛徒就是这小子。接下来怎么撬开他，反倒简单了。继儿，你回来了。我的儿怎么能这样？哥，你伤哪儿了？表哥，你可把我们吓坏了。这虎背熊腰的中年人，8成就是张入他爹张德，军武出身，气血足，嗓门大，就是看着不太聪明。也对，不够直朗，也干不出为了儿子背袭就直接和赵家狠狠干上的事。张任他娘倒是寻常，没什么特别，倒是这妹妹长得是真不错，清水芙蓉，我见犹怜，难怪吴威那小子动歪心思。说实话，我都有点理解他了。这位小兄弟是？爹，这位是我刚认得的兄弟陈晨，他对我有救命之恩，武功之高不下于我，如今还愿意出手助我张家。小兄弟，你救了我儿子，便是我张家的恩人。以后若有什么吩咐，我张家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果然是父子，连这套说辞都一个路路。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，本就是分内之事。张老爷客气了。不是客气，我是认真的。这儿不是说话的地方，小兄弟，里面请。好。敌意还挺重，看来这条狗已经快藏不住牙了。公子请用茶。有劳。喝茶这种事儿，前世没少见，随便一端，气质这不就出来了？这少年衣着虽简，却举止斯文，气度竟比城里那些公子还好。他和哥哥他们一点都不一样。喝茶，都愣着干什么？怎么都这反应？懂了，张家军汉出身，不懂这些，跟我一比，确实显得粗了点。小兄弟气度不凡，不知是出自哪家？爹娘，陈兄为人仗义，我和他十分投缘，要不咱把小雅许配给他吧？
你这孩子胡说什么？啊！还好我提前把他脸上的血抹了，不然就这语气，不像说亲，像来寻仇。这怎么使的？万万不可！无为，小薇，你这是……果然，轻轻一刺激，狐狸尾巴就露出来了，还把我的台词都抢了。我的意思是，婚姻大事应该多商量商量，绝不能贸然决定。嘴上圆回来了，眼里的嫉恨可一点没藏住。小雅，你怎么看？全凭爹娘做主。这意思是能接受？也是，像我这种不靠衣服都压不住气质的人，在这张家氏蝶容易显眼。系统，这方圆15米内谁最有气质？是宿主。诚实，太诚实了。那谁最没气质？你身后3米，墙后的那个人。墙后还有人？不对，这就不是气质问题了。系统，方圆15米内一共有多少人？15个。会客厅里算上丫鬟和我，一共才7个，剩下8个全躲在附近。这要不是埋伏，我名字倒过来写。这里面哪些是张家人？宿主，当前场景中包含非玩家客色，不包括墙后8人，不包括你面前2米之人。行了，实锤，无威就是叛徒，那8个也是他的人。哼，再看看查理，果然有迷药，不过对我没用，灵力一转就能化掉。还好我今天来了，不然这张家怕是真要被这一窝端了。小雅，你可想好了？她这身打扮一看就不是什么富贵人家，你若嫁给他，说不定得吃一辈子苦。表弟，陈兄只是不屑钱财，以他的本事，若真想要，早就家财万贯了。家财万贯，表哥，你哪儿都好，就是太容易被人骗。这世上除了神经病，谁会故意虐待自己？能穿好的谁穿麻衣，能吃山珍海味谁吃糟糠。这道理你都不懂。陈兄不一样，你知道他有多努力吗？完了，这小子已经彻底成我脑残粉了。表哥，你的话的确过分了。我张小雅不是那种只看重钱财的人。你们的意思是，就我无威是个小人呗？小薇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小兰，带威少爷回房休息。是，老爷。站住！大伯，我喜欢小雅。我就问你，你愿不愿意把小雅许配给我？逆子，给我滚出去！小薇，你的心思我们何尝不知道？可小雅早就和我们说了，她不喜欢你，看不上我。我就知道你们张家从来没瞧得起过我，因为在你们眼里，我不过是寄养在张家的一条狗。逆子，从小到大，我何曾把你和继儿区别对待？原本我还想着，等继儿踏上仙路之后，把家产交给你继承。如今看来，还是送你去军中磨砺几年更好。说的倒像真的，问题是这白眼狼根本听不进去。你，我的身子假惺惺罢了。今天我就让你们知道，看不起我的下场。还有你这个女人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喂，你疯了！砰！摔杯为号，果然来了。走，都别动！威少，弟兄们到了。哼，好得很。小薇，你竟然带外人进张家！哥，表弟，我张家对你不薄，没想到你真能做出这种忘恩负义的事。什么忘恩负义？这叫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，坏得明明白白，倒也省事。我今天就替张家清理门户。
怎么回事？表哥，你刚刚喝的茶里可是被我下了软筋散，几个时辰内你都别想使出一点力气。威少这次功不可没，我们已经通知外面的人了，赵老爷很快就会带人杀过来。没想到我竟养了个白眼狼，继而小雅是为父害了你们。老爷，护主老爷，护主少爷，快把这里围起来！少爷和老爷都在里面，不能轻举妄动，都冲进来，宰了这畜生！你要敢乱来，信不信我扯下他的衣服？哥，你是个狼人。陈兄，茶里有迷药。无妨，软筋散而已，一转就化。什么时候了，还在装逼？无为，我问你，赵家灭了张家之后，真会兑现对你的承诺？真以为马贼会讲信誉？他可是发了毒誓的。老大向来言出必行。这几个货眼神都慌了。哼，给我杀了这小子！小子，算你倒霉！无为，他和我张家无关。你放他走，家丁撤离。这张德倒真是条汉子，救下张家绝对不亏，借他们吃下王家，值了。张家承我的情，我也能借他们消化王家的势力，这买卖公道。外面那几十个家丁要真拼命，我未必能活到赵家人来。先让他们滚，只要赵老爷一到，张家还是得死。大伯，你先让他们撤，我要杀的只是你张家人，这时候还不至于骗你。无为，你要是敢骗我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外面的人都散了吧，离开石川县，去过自己的日子。从今往后，你们与我张家再无关系。老爷，这怎么行？我们不走！你们不走，待会儿等着你们的就是死路一条，知道吗？老爷，这张家倒是比王家强太多了。走吧，都走吧，活一个算一个。来了，赵家的人终于来了。这群家丁就算现在跑，也未必跑得掉。去，把这小子宰了！小畜生，你骗我！骗你怎么的？小子，受死！急什么？没砍中。给老子松手！怎么会抽不出来？你喝了迷药还安然无恙，手指夹刀还不费力。兄弟，你刚刚是不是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这不积极的气质，不是我说你，刚见你第一眼，我还以为我家老黑成了精。废物，还不快杀了他！行，笑点到此为止。死了，他就这么……先拿住张德，杀！谁动，谁死。这就是陈兄，这就是我认的大哥。幸好他今日来了，不然张家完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别过去！他到底……让开！张家老二，我今天要当着你的面教训你张家上下。老大来了！这里有个高手，已经杀了我们2个兄弟了。怎么回事？不是说张家都被控制住了吗？是他，都是他干的！这小子邪门的很。赵彪总算到了，本想像在王家那样，一把火全烧了，可这会客厅是木头的，真烧起来，张家这群人现在还软着，怕是得连锅端。尤其张小丫那张脸，沾点火星子都可惜。你是何人？
报上名来，为何插手我们和张家的事？唉，本来想坐着把事办完，顺便体验一把谈笑间灰飞烟灭，现在看来只能动动手脚了。退，快退！这小子到底什么来路？怎么我这群手下见了他跟见到不可思议的事物一样？我是什么人？呵呵，你既然想知道，那我今天就告诉你。少装神弄鬼！不对，这气场不对，这厮绝不简单。我是张志他大哥，你欺负别人可以，但你想动我兄弟和他的家人，那便不行。陈兄，有兄若此，夫复何求？今后哪怕拿命去还这份兄弟情，我也认了。这少年竟真为我张家扛到了这一步。他刚刚说他护着我们，装了半天就说了句废话。不对，那杯盖杀人是真的，这人不能洗去。大家一起上，拿下这小子！是。这是什么力气？这小子到底是天生神力，还是修仙归来？怎么不上了？一个人压住了这么多马贼。会客厅太小，人多反而施展不开，得把这小子骗到院子里，围死他。小子，这地方太小，施展不开，敢不敢和我出去单挑？出去单挑？怎么，你不敢吗？若是不敢，现在跪下来求饶还来得及，我可以饶你一命。有什么不敢的？不过你们所有人都得出去。还有，我和你决斗的时候，你的手下绝不能插手。上钩了，到底还是个嫩头青。我赵彪好歹也是一方豪杰，怎么会言而无信？说单挑就单挑，若是其他人插手，便让我死无全尸。好，好得很，这事我可记下了。都退，全都退到外面去！退，快退！发誓，老子发过的誓比杀过的人都多。等到了院子里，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人心难测。骗我去院子里围殴，正好地方大，烧起来也方便。陈兄这气魄，赵彪今天算是撞到铁板了。他明知道有诈，还出去了。这院子倒是够大，差不多3个篮球场。很好，这回总不用怕把张家屋子点了。小子，你还真敢出来！围住他，别让他跑了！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看不出来吗？你龟缩在会客厅，我或许还拿你没办法。可你既然出来了，那就别怪我以多欺少了。无畏，这就是你口中一言九鼎的豪杰，我看也就是个普通土匪罢了。完了，赵彪连这种事都能当场反悔，那他答应我的事还能算数吗？不会灭了张家以后，顺手也把我灭了吧？彪爷，之前是我糊涂，什么张家一半资产，什么张小牙，我统统不要，我只求以后跟在彪爷身边，鞍前马后，替彪爷分忧。魏少，这可是你自己主动放弃的，我可没有言而无信。是我主动放弃的。彪爷是一方人杰，怎么会出尔反尔？赚得倒快。对一般人，我当然会言而有信。但你杀我兄弟，那就别怪我不择手段。兄弟们，一起上，给死去的弟兄报仇！让你们见识见识，什么叫修仙者和凡人的差距。疼，不是喜欢人多吗？下去吧。走！院子大，就是方便。原本我是准备和你们老大肉搏单挑的，既然他出尔反尔，那也别怪我用火烧你们了。这是仙人，老大怎么办？仙人，张家竟然请来了仙人，县令那种仙人都懒得管俗事，这小子怎么这么不讲究？完了，今天踢到铁板了。老大，大事不妙，王家被灭了，外面都在传是仙人出的手，随手一指就能把人烧成灰。要不咱们最近先低调些。这灰不对，这气氛不对，我一定
我爹娘玩完了，不行，得赶紧撇清。对不起，你不是我老大，在下认错人了，告辞。别人能跑，赵彪不能跑。你跑哪去？仙人爷饶命，饶命啊！我把我所有的财宝都给你，全都给你。你之前怎么发誓来着？完了，他记着呢，他真记着呢。仙人爷爷别当真，我就开个玩笑，仙人爷爷千万别当真啊！你不是一方豪杰吗？不是要为兄弟报仇吗？什么豪杰？我就是坨屎！那些也不是我兄弟，我不认识他们，真不认识。刚才还凶神恶煞，现在就成这样了。若不是他在，今天张家怕是完了。赵彪死了，下一个就是我。威少，我听你之前说要为彪爷鞍前马后，是真的吗？仙人，我是被逼的，这一切都是赵彪逼我的，我不想背叛大伯的呀！大伯一家对我恩重如山，我怎么可能害他们？尤其是表哥，他对我关怀备至，我心里感激还来不及。到这时候了，他还敢说这种话？白眼狼，真是白养了。刚刚还想毁我清白，现在等装起可怜了。仙人，你是表哥的大哥，那就是我的大哥。大哥，你不能杀我啊！大伯，真的是他们逼我的，你要相信我。都到这时候了，他还想狡辩？表哥，你还记得我们小时候一起玩的场景吗？饶了我这次吧，等下一次征兵，我就去当兵，从此以后好好做人。老赵，你们有没有逼吴威背叛张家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本来我们老大都不信这小子，是这小子先透露了张公子的行踪，我们派人去查看，结果真遇到了落单的张公子。这之后，我们老大才信他的。赵管家怎么会在这儿？完了，全完了！今天早上也是他说张公子会去附近村庄求援，让我们半路截杀。迷药也是他主动跟我们要的。原来真是他，是我亲表弟，要置我于死地。要为兄代劳吗？不用。表哥饶命！我是一时糊涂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算计我的时候，可想过我是你表哥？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有些错不能再给第二次机会。仙人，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仙人。给我个不杀你的理由。仙人，我知道赵彪的小金库在哪儿，我带你去，我现在就带你去。继续说。那里面不光有金银财宝，还有了不得的宝贝。当初我们劫了州里一个大户人家，死了上百个弟兄才抢到手。后来赵彪躲到石缝县，又从那批宝物里挑了几样送给县令，这才洗白上岸。小金库，还了不得的宝贝？这趟倒是可以去看看，不过得带上张离这个锦鲤。陈公子，今天若不是你，我张家就完了。大恩大德，我张德没齿难忘。陈公子救了继儿，也救了我们一家，这份恩情我们张家记一辈子。这可是仙人，若小雅真能嫁过去，也是她的造化。陈公子，这个我女儿小雅如今也到了婚嫁的年纪，万万不可！你又发什么疯？当初说要把你妹妹许给陈公子的是你，现在拦着的还是你。原先我的确有这个想法，可现在我改主意了。陈兄人品万里挑一，不必多说。更关键的是，陈兄天资卓绝，未来定能长生于世。相比之下，舍妹只是一介凡人，蒲柳之姿，如何能常伴陈兄左右？我思来想去，若把舍妹嫁给陈兄，不是成全他，反而是委屈了陈兄。陈兄这样的人，就是娶9天仙女也不为过。这吹的也太真诚了，我都快信了。其实张小妍也不差，真娶回家，我爹娘8成得笑开花。其实陈兄不必顾虑舍妹的感受，让她早点认清现实也好。哥，你这人真讨厌！智儿，哪有人这么说自己妹妹的？你看看，把小雅都气哭了。贤弟，为兄受点委屈没什么，多大点事儿啊。陈兄，你还没意识到自己有多优秀，凡事嫁娶都讲究般配，这说法不是空穴来风，是有大道理的。完了，
我这是把他忽悠成脑残粉了。陈兄，你可曾听说过红颜祸水？听说过，这跟我有啥关系？他总不能觉得他妹妹能祸害我吧？以你之才，一旦踏入修仙界，定会有无数天骄少女、高岭之花为你倾心。说不定其中还有心术不正的妖女魔女，他们会眼睁睁看着我妹妹一个凡人占着陈兄吗？万一心生歹意，我妹妹性命堪忧。所以，还请陈兄谅解。他说的红颜祸水，不会是我吧？我已经预感到，修仙界即将掀起一阵腥风血雨。行，我不娶你妹妹就是了。再扯下去天都黑了，还是先分赵家、王家的盘子。王家产全归陈兄，赵家一人一半，后续劳烦张家。应该的，包在我身上。几位放心，小金库绝对藏得严实。这赵家倒是气派，可惜鸡飞狗跳，难怪宅子空成这样。仙人，张公子，这边请。小金库肯定就在老爷卧房里，我亲眼见他从里面拿过宝物。你最好别耍花样。不敢，小人哪还敢啊！仙人，我真没骗您，我当初亲眼见过赵彪从卧室里拿宝物出来。系统，方圆15米内有什么密室或者宝库吗？发现密室目标位于张毅脚底下40公分处。张毅脚底下40公分，还真会藏。贤弟，麻烦你让一下。啊，好。若不是系统点名，这点些微区别还真难听出来。就是这儿了。这石砖厚成这样，一般人根本提不动。要是再带点机关，确实够防人了。藏得这么严实，下面要是没点真东西，都对不起赵彪这份谨慎。老赵，你先下去。是，小人这就下去给仙人探路。仙人，张公子，下面没机关，只有几口箱子，前世电视里才有的密室宝箱。今天算是轮到我了，让我先开一个。晦气！陈兄，怎么了？你自己看。破刀烂衣裳，女人肚兜，皮鞭镣铐。赵彪这老东西的小爱好还挺杂，这可能是老爷留着怀旧的。我特意挑了中间的箱子，结果就这，我这手气是不是有点邪门？贤弟，剩下的箱子都由你开。好，开！哎呦，这光！第2箱是黄金，满满1箱；第3箱是白银，也装满了。这怕是值几万两了。很好。第4箱全是刀剑兵器，一看就不是凡品。第5箱是珊瑚和稀罕物件，第6箱是地气房器，还有家奴卖身器。赵家这是把半个石砖线都装进箱子里了。这最后1箱怎么就几块破石头、1颗灰珠子，还有1块小令牌？好像不怎么值钱啊！你管灵气浓成这样的石头刀破石头？系统，方圆15米内最有价值的东西是什么？最有价值之物，怪内丹，蕴含一头200年精怪的大半功力。精怪内丹，还蕴含一头200年精怪的大半功力。那颗灰不溜秋的珠子，果然最值钱。第2有价值的东西呢？第2有价值之物，中品灵石。中品灵石，那几块石头竟然是中品灵石。第3呢？第3有价值之物，前天那箱子里的特制软甲。看来这最后1箱才是真正的宝贝。系统没提令牌，8成是身份信物。赵管家，这些东西是从同一个人身上抢来的吧？你们该不会抢了个仙人？不是仙人，是个年轻人。可那人武功高得吓人，我们100多人围他，硬是被他杀了近100个弟兄。最后才力竭而死。赵彪也觉得招惹了不该招惹的人，这才躲到石峰县洗白。不是仙人，却带着灵石和内丹，多半是准仙门弟子，能随身带这种东西，家里背景恐怕不小。陈兄，这几块石头难道是修仙之物？不错，这最后1箱里的东西是修仙所需之物，我后眼收下了。至于其他几箱，你随便挑。想拿多少拿多少，等你以后正式踏上仙路，我再补偿你。陈兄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若不是你，我张家早就亡了。这里的东西本来就都该归你。你这么说，倒显得我像个欺负兄弟的人。陈兄若真想给我，那便是看得起我，可我不能不知好歹。这小子傻归傻，人是真厚道。那这样，除了修仙要用的东西，其余财物先都留在密室里，以后有需要再取。好，这样也稳妥。另外，
这赵宅我要了，等我把父母接进县城，也好有个像样的地方住。应该的，不过里面的床榻家具都得换，赵彪那狗贼用过的东西留着晦气，正合我意。此间事了，我得回家一趟。过2天，我会把父母接到县城里来住。陈兄放心，等你再来的时候，这赵宅不，这陈宅，我一定给你收拾的焕然一新，丫鬟下人也都给你配齐，那就有劳贤弟了。有个小弟就是省事，很多杂事根本不用我亲自动手，这感觉还真不错。等我回了村，爹娘和乡亲们知道王家没了，资产全到了我名下，估计一个个都想把自家姑娘许配给我。唉，人太优秀也是一种烦恼。这令牌来路不明，留着迟早是个麻烦。万一以后撞上原主人的熟人，那真是有嘴都说不清。烧了最干净。这灰珠子看着也没多吓人，要不尝一口？等等，还是先问系统。系统，方圆15米内有哪些东西我能吃？可食用目标：马、野草、树叶、蘑菇。说了一堆，就是没这内丹。还好我够稳，不然这一口下去，怕是直接把自己吃没了。那附近什么东西，我吃了会死？危险目标：精怪内丹。我手里的内丹还真是它。那附近有什么东西能吃这内丹吗？可吞噬目标：你身下的马。我身下的马能吃？人不能吃，动物能吃，那还不如给老黑。说不定真能把那头猪喂成精怪。老黑啊老黑，你的福气来了！爹娘竟然一直在村口等我，这世上最惦记我的终究还是他们。陈山和秦柔就是我亲爹亲娘，可修仙我必须去。来到这种世界，不去见更大的天地，不去踏上仙路，我不甘心。爹娘还不到40，头上却已经有白发了。若我不往上走，他们这一生也就这样了。修仙是必须修的，但在离开之前，我一定要把爹娘安顿好。以后若有机会，我还要带他们一起走上仙路。小陈，回来了就好，回来了就好。爹娘，王家已经被我灭了，王虎茂陵军功的事，县衙也认了。从今以后，王家的资产和田庄都归咱们陈家。什么？没什么，也就700-800亩良田，10几家店铺，多大点事儿，小意思而已，不值一提。小意思？咱们石头村20几户人，一共也才种200亩地呀！你这一张嘴就是700-800亩良田，10几家店铺，这还叫小意思？小陈，你没受伤吧？快让娘看看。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我如今可是仙人，你们看。火！你手里冒火了！仙人，真是仙人！咱们石头村竟然出了仙人！祖宗保佑啊！以后别叫石头村了，干脆叫仙人村吧。哈哈，这么看着我干嘛？仙人也是你们的儿子，你们就算打我，我还敢还手不成？小陈，你是不是很快就要离开了？我没听说过哪个仙人会一直待在小村子里的。这事早晚得说，不如现在说明白。是，8月1日前，我必须赶到冀州城。算算日子，再过6-7天，我就得出发。这么快？出去见见世面也好。当初你爹我不也出去当过几年兵？外面的世界的确不是石河县能比的，可外面的人也比这小县城里的人精明得多。小陈，记住了，出门在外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我记住了，爹。好了，爹娘，我这不是还有好几天才走吗？先别伤感，当务之急是收拾东西，咱们把家搬到县城去住。搬到县城？现在就搬？对，现在就搬。以后咱们不住这破土屋了，窗户还是破的，墙还是旧的。可这地方住了这么多年，倒也不是寒酸，反而有点亲切。这些锅碗瓢盆都带上，别浪费了。
床板也拆了吧，到了县城说不定还能用。爹娘忙着收拾，正好我先去办老黑的事儿。老黑，咱家最近要搬家了，为了庆祝这件大事，咱家准备请全村吃顿饭，要不你把这一身肥肉奉献出来？行了，逗你玩的。老黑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吃了这内丹，你将迎来不一样的猪生。老黑，你可是有梦想的猪。我骗你的，这不是内丹，这是我从县城给你带的好吃的猪食，真的很好吃。老黑，隔壁家母猪跑出圈了，给我进去！别吐，咽下去。我都得去努力修仙，你还想混吃等死？不存在的。我操！老黑，你好自为之吧。哼，谁让你只想躺平？几天后，家总算搬进了赵宅。如今这地方已经改名叫陈宅了。虽说比不上县令府，可前前后后住个50、60人也轻轻松松。你们几个负责看家护院，工钱我给高点儿，只要人很勤快就行。陈公子放心，俺也去过地里扛活，绝不偷懒。能来陈宅做针线活，可比在村里挣得多多了。公子，院里厢房已经都收拾好了。唉，人一多，这大宅子才像个样子。还有老黑，给他弄个大猪圈，别委屈了咱家未来的猪财。是公子。可惜老黑一点都不领情，这几天不是吃就是睡，生怕忘了自己身为一头猪的初心。算了，我也没指望他奋发图强，能偶尔看看家，就算他对这个家最大的贡献了。家里安顿好，也该轮到我自己升级装备了。这几套最贵的行头，穿上果然不一样。一身白衣，翩翩少年，气质直接从85分飙到99分。系统，这方圆15米内，谁最有气质？是宿主本人。说得好，店家，你这店里的绫罗绸缎我都包下了，回头给我送到陈家去。陈家？可是新崛起的那个陈家。不错。那公子您是？陈晨。哎呦，陈公子，您别和我开玩笑了，您是咱们店铺的东家呀，您想要什么，派人知会一声就行，哪里还用您亲自跑一趟？哦，这店铺是我家的？何止这一间，这一条街14个店铺都是您的。一条街14个店铺，王家这波遗产收的真不亏。既然这样，那就送1/3去陈家好了。好，我马上安排。上次我来这条街还是大半夜出来捡钱，鬼鬼祟祟跟做贼似的，如今倒好，整条街都是我的。尤其那几个娱乐场所，当初我连多看2眼都怕被人瞧见，现在他们也姓陈了。搬进身了，张毅来道贺也正常，就是这小子对我敬重的有点离谱，往后还是少忽悠他几次吧。有人在吗？陈兄，我来祝贺你乔迁之喜。贤弟，前段时间我见陈兄总穿一身麻衣，便料定陈兄是在磨练意志，所以我也让人做了一套。我那是穷，不是修行，这都能学？那你这腿怎么回事？还有脸上的伤，谁打你了？告诉大哥，大哥给你出头。陈兄，当日我听了你那雏鹰的故事，大受启发，只是小弟轻功不佳，所以我就……你不会真跳黑风崖去了吧？没有，小弟去了一趟黑风崖，可说来惭愧，论意志力，我终究比不上陈兄万一，没敢真跳。后来我去了县城外的小龙山，才鼓起勇气试了一次。比起陈兄，我身上还绑了根绳子。小龙山再小也有100米高，这货是真敢作死啊！你看，
绳子都拦不住你把腿摔断。不过陈兄，你还别说，这法子真管用。落下去那一瞬间，我对轻功忽然有了很深的理解。等我腿好了，轻功一定能突飞猛进。我现在该夸你悟性高，还是骂你命太硬？贤弟，以后这种事……陈兄，虽然我没敢跳黑风崖，但你猜怎么着？我在小龙山的石壁缝里踩到了2个大灵芝。2个？对，如今我特地带了一个送给陈兄当乔迁贺礼。陈兄，你看，这灵芝都快赶上雨伞了，中间还泛着紫色。再看看眼前这个瘸着腿、满脸伤还一脸真诚的张毅，我刚憋着的那口气硬是骂不出来了。陈兄，你说奇不奇怪？那小龙山石壁缝里竟然长着这么大的灵芝，我爹说了，这东西要是拿去国都卖，估计值好几个张家。的确奇怪，不过这么珍贵的东西你送给我，陈兄，要不是受了你的启发，我哪能发现这等宝物？分你一个本就是应该的。再说了，这灵芝再值钱，还能比得上你我之间的兄弟情吗？我现在算是彻底信了，哪天我把它卖了，这小子怕是真能替我数钱。贤弟，以后别再干跳崖这种事了，太危险，没必要。我明白，比起资质，我不及陈兄万一。有些修炼方式，陈兄可以，我未必行。贸然模仿，不过是画虎不成反类狗。这怎么还给我说自卑了？行了，不说这个，咱们还是商量商量去修仙的事吧。没几天就得离开石河县了，该准备的总得准备齐。小弟一切都听陈兄的。又过了几天，石山县彻底安稳了下来。陈家有仙人的消息传得满城风雨，如今张家又和陈家结了盟，这石城县的天算是变了。可外人不知道的是，就在今天，我和张提要离开石城县，赶往冀州城了。爹娘，不必再送我，等我修为高一点，想回来飞都能飞回来。小陈在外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我做事你们还不放心吗？倒是你们记得照看好老黑，他最近可能会有些变化，别被他吓着。知道了，你就别操心家里了。出门在外，多长个心眼儿。家里有我和你娘，你安心去闯。他们越是这样装轻松，我心里越不是滋味。是啊，这一去山高路远，你可得好好的。爹，孩儿若是有成，必不负张家。我这边还没开始伤感，那边父子俩已经哭成生离死别了。陈兄，我们走吧。也不知道这一去还能不能归来。就你这运气，我要是回不来，你都未必回不来。马蹄声渐远，车轮碾过官道。陈兄，也不知道这一去多久才能回来。想那么多干什么？先去冀州，进了仙门再说。小弟一定不拖陈兄后腿。你别再跳一次山崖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陈兄，等我轻功大成，日后说不定还能御风而行。贤弟，你先把腿养好。也对，也对。石川县只是起点，冀州城、天云宗、修仙界，我陈终于要真正去看看这片天地了。几辆马车扬起尘土，2名少年并肩而行，正式踏上了前往冀州的大道。